走，欧啊，今天带你去赶海。别了，别动，走走走。大家好，我大雪。今天我要带着这个铁耙去那个沙板。好，现在带着欧啊去。他已经在前面跑了。走，往晚走。很多有啊，几个？往往的呀，哇，往往啊！走。往往啊！往那边去了。没看见。那往沙板那个来走啊。走，带他下去，看他浪这么大，敢不敢下去游泳？走走走。走走走，下去下去，走走走。他你看，我们下去，他是敢下去。哇啊！来来走走走。哦，哎，他不敢下去啊，不肯下去。来，洗个澡，洗个澡。好了好了，不跟你管了，不跟你说，走。我没有下去洗澡，他不肯下去。浪大了一点，如果没有浪的话，我带他下去洗澡，他肯定也会跟着我去。前几天我也带他出来玩，到那边去玩沙板。啊！是个大。多少？连上进吧。差不多也有2斤哦。现在我一个进不去了，再开了。回来！走。那的裤子，你的裤子都湿了。这些等下来回去拿去腌制，明天就可以吃了。走，回去。后天也会吃，明天不吃。啊，明天还是后天？后天。好，走。这全是铁砂拍出来的，真的
个呢可以练铁用的。哦，很热很热。走走走。它后水都是这样喝的。可以的，也可以的。好，现在给它洗澡。啊！水红红的呢。好。呀，蛮多啦。现在我去洗个澡，刚才给欧文洗澡了，一下把那个沙摆腌制一下。刚才那个沙摆已经洗了好几次了，现在用这个腌制一下，过2天就可以吃了。因为这个要看它个头小，但是腌制起来，早上吃稀饭的时候拿一点出来吃，一点成本都没有花。只是出了一点劳力，就可以吃到沙摆了。先给它包起来，放在外面2天，然后放在冰箱里面。晚上明天有那个。啊？晚上就可以，明天有冰箱里面。今天先放在外面，明天放冰箱了。好了，冰箱放在这边。啊。走，去吃饭。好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开始吃饭了。这是丁香鱼，丁香鱼味道也挺好的。这种青菜可能大部分都不知道，吃起来很好吃啊。这种就是一种地瓜，专门这个叶子筛出来吃的，不是拿出来生地瓜的，这是专门一长出来把这个叶子筛出来吃的。好，放心不看，我们搞了一个下午沙摆也挺累的。好了，那么就不拍了，就吃饭吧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喜欢我的视频，需要关注点赞，拜拜。